然警方在里面搜到了手机和骚扰的信件。就这样，清洁工替萨尔背了黑锅。然而更让他高兴的是，安娜在得知清洁工被抓后，今天晚上就要回来。萨尔兴奋地准备着工具，有锯子、绳子和一把扳手。看来今晚注定是一个不眠之夜。随后他早早地潜入安娜的房间，萨尔甚至拿出小刀，迫不及待地演练了起来。然而让他万万没有想到的是，安娜不是一个人回来的，与安娜一同回来的还有对方的男友。很快床铺就发生了剧烈的震动，事先藏好的药水也随之被震到萨尔的脸上。他必须在2分钟内离开公寓，否则药效发作他就会睡得跟猪一样。然而当萨尔来到门前，却发现自己拿错了钥匙，无奈他只能先找地方躲起来。而当他再次醒来，时间已经来到了清晨。安娜此时正在外面刷牙，眼看着对方就要进来洗澡，萨尔惊慌不已。可就在这时，男友却突然叫走了安娜，因为他发现了萨尔的背包，看着里面的工具，安娜猜测是萨尔在消毒时遗落在了这里。可谁家好人会把工具包藏到床底下？眼看着男友找到了萨尔的日记本，里面记录着萨尔所有的犯罪证据。可就在这时，安娜却突然身体不适，男友只能先照顾安娜，两人就这么与真相擦肩而过。萨尔趁机拿走